全球少有的自然恩赐，一种来自大溪地黑珍珠产区，一种来自宜宾浓香白酒产区，人类文明的匠心典范，一种是极尽精妙的瑞士制表工艺，一种是持续651年不间断传承的五粮液古法酿造技艺。和谐包容的世界之美，一种来自维也纳的传世交响，一种源于数千年的大国气韵。世界之美，不同而合，中国的，世界的五粮液。